网友提问：一般男生几岁开始会有睾固酮低下的症状出现呢？这个问题很好哦，在男性的一生当中，睾固酮分泌的高峰期大概在20到30岁，接下来会以每年大约1到2%的速度缓慢下降。到了40到50岁左右呢，会开始出现睾固酮分泌不足的现象。那其中的症状包含容易疲倦啦、体力变差啦、注意力不集中，甚至有可能会情绪低落跟忧郁。所以男生也是有可能有更年期的哦。哇，原来是这样，我们又学到了一课，谢谢刘医师。没问题，如果有这方面的问题，欢迎到高雄长庚来找我哦。